看到了吧？这样安装既方便又快捷。以前用老式的膨胀螺丝，又要打孔又要拧螺丝，用它安装那可真是又费力又繁琐。现在很多师傅都在使用这种螺纹一体锭，又叫快拆锭。这款螺纹一体锭可不是一次性的，它能够反复拆卸的，安装速度快，不用接电源线，不用打电锤，没有灰尘，大大提高安装效率。这样安装固定灯具、固定支架就方便多了，而且后期拆卸也非常简单，用上它安装固定就变得轻松多了。